原地打方向异响。不踩刹车的情况，原地打方向或者低速打方向有异响，一般情况是由于轮胎里面减震器上面的平面轴承磨损原因引起的。平面轴承是安装在减震器弹簧上面，负责转向时候起一个平稳滑动作用。里面相当于一个轴承，轴承浸雨水或者泥沙，再或者平面轴承里面黄油干了，轴承发卡就会导致打方向汤汤汤异响。如果不严重的，可以先使用，后面严重了再更换。毕竟更换这个轴承比较麻烦，需要把减震器和仰角车轮轴承一起拆下来，才可以更换到上面轴承。10年如一日，初心永不改，致敬每一位。使用工具卡住减震器弹簧，然后把弹簧夹紧到松开位置，松开减震器上座子螺栓，取下减震器平面轴承。供应商 8JN 重新更换一个原厂减震器平面轴承。安装时减震器底座和上座缺口对平，完成后试车问题解决，交车。